对，我们心理幼生。那现在我们要开放现场的 Q&A。对，有任何问题都可以提问。有任何问题都可以。来，请说。危险的事情了。歧视啊，好，其实澳洲是有歧视没有错，但是他们歧视两种人，一种是有钱的华人，就留学生，这种穿金戴银，然后头发都抓得高高的，那种他们会丢鸡蛋的。像我刚刚讲的 Chris， 就是我说刺青然后很随性那个，跟我在卖热狗那个，他就绝对会去丢那种学生。那另外一种歧视就是不会讲英语的，他们是会有的。但是怎么讲，背包客是不会有。所以如果你直接到都市里面的话，你很快会感受到这些东西，然后你就觉得，因为都市人的节奏比较快，他没有耐心，你买个东西他问你，你又答不出来，他结结巴巴，他就很讨厌你。但是你从背包客，就是我说了，所有人都不是母语，英语都不是母语，大家都会有耐心听你讲。然后当然英国人啊，或是他们本来就是英文是母语的，就更有热情去跟你分享。其实背包客是这样，所以我都建议，如果你要去旅行要去干嘛，你就先往打工度假的话，打工度假就往农场走，因为农场里面都是这些孩子，就是你可以认识很多，所以是有的啦。好，下一题，好，请说。女生一个人自助旅行有没有什么需要注意的？那我告诉你我的经验，我的经验是，女生自助旅行的人数比男生至少多1倍以上。原因是什么？原因是女生的包袱没有男生大。我自己的看法，就女生的包袱没有男生大，就是男生像我那时候要去打工度假，最大的一个问题就是，你退伍了，你就是个男人，是个男人你就开始帮忙家里分担家计。你怎么可以去做这种事情？那这种男人也会自己把自己压住，所以说真的从想到做，而且我觉得女生的行动力其实很强，有时候想到做的女生其实非常非常多的。那你说一个要注意什么？因为在旅程中女生也玩得蛮疯的，很多女生也玩得蛮疯的。我认为要注意的就是，当然第一个是安全，不管男生女生都一样，就是要注意安全。像我们自己开车，其实遇到很多非常危险的状况。对，但是那个幸运逃过没事，但是安全很重要。第二个就是，这都基本的，就不要展现的自己很随便。对，是真的有女生会这样，就是这个时候你就会比较危险，不管在穿着上或是什么。对，所以如果你都穿的跟背包客一样，其实不会有什么事，因为背包客好像是一个标章了，你只要一边，其实澳洲人就像刚刚那个澳洲人，他看到背包客看到留学生一眼就看得出来。因为我们太穷了，我们整个就是破破烂烂，一看他就会很亲切，然后他会跟你互动。但是如果你穿很露很短啊什么的，我觉得这个旅行上都会比较危险。但像你穿现在这样，我觉得就很 OK 啊，对啊，所以没事的。真的女生去的超多，你真的可以你去跟一些你去玩的人、去玩过的人聊，都是女生。对，加油！想出去的话，女生不是问题，而且女生真的有歧视。我们男生都被歧视，女生永远是被保护的。我的经验，大家都超爱护女生，所以你不用担心，真的，加油！好，请说。是。1个月以上的假期，然后我想去哪个国家当背包客？我想去巴西。对，巴西，因为我还没有去过亚马逊的地区。对不起，我口味有点重。对，那巴西是南美洲，是我现在目前有点遗憾，我还没去过的。对，我最多去到中美洲，所以我下一个会去巴西。然后我有设定，就是在世足赛的时候，2016吧，对，已经约了一批人说要去狂欢了，所以不知道能不能成行。但是我下一个如果有1个月以上的假期，我会是去巴西，然后我一定会进亚马逊，因为我听说亚马逊里面的苹果一颗这么大，香蕉一根这么大。我不知道真的假的，可是跟我讲的那个人他是非常诚恳的人。他就说哇，这个热带雨林到底是怎样，食人族是怎样，所以我想去看。谢谢。没有。来，请说。建议第一次自助旅行，如果是出国的话，该去哪个国家？去你最想去的那个国家。
这是废话吗？不是废话，完全不是废话。因为除非你第一次想去非洲，我就会觉得可能第一次要去印度，我觉得你要考虑一下。对，但是因为每个人其实心里会有自己，特别有憧憬的国家。有些人是日本，有些人是欧洲，有些人是美国，对，你是会有的。但是你就要找到你的那一个，然后你就想办法，因为其实你要把这大目标化成很多小目标，然后把那钱啊、时间什么调查出来之后，一件一件去解决它，你就会发现这个梦是离你很近的。那我问你，你最想去哪个国家？不是繁华的国家，泰国之类的，还是马尔地夫？泰国又很繁华，就是度假而已。OK， 所以你想要去，我觉得那你去泰国，泰国是背包客的。我建议，如果你想当背包客，第一个站就去泰国。泰国是一个背包客发展极度成熟，而且比较真的能感觉到背包客又安全的地方。泰国其实是，对，泰国是。那如果你要我建议，我会建议泰国。好，谢谢。你说。所以去过那种治安比较落后的国家。治安落后是什么？是比较不安全的、啊，比如说。好。对，那你怎么保护自己？其实一个地方危不危险，你的本能是感觉得出来的。对，那我去过的地方，其实每个国家都有很危险的地方，台湾其实也有。当然，台湾相对上来讲就是比较少。对，那美国那种黑人区啊，你就不要像我说亚马逊，我也不会很白目就冲到食人族里面就啊这样子，你就是找死啊！但你就不能这样做。所以像我去过比较危险的，其实有欧洲也有。欧洲其实就是他们外来人口也蛮严重的，所以他们那种吉普赛人啊，或是那种南欧的一些就是流浪民族，他们其实，在欧洲城市里面聚集的地方，那也是，那他们的活生方式就等于去用爬的，对，就扒手或是骗或是怎么样，对。那有些地方像泰国，他们人是天性非常的淳朴，所以他们就算用骗，他也不会伤害你。他们人是非常善良，但南欧人他们是可能统一到他就走也不一定。对，但我不是说哪个国家人怎么样，就是每个地方都会有危险的地方，所以你自己要怎么保护自己，就不要去接近那些地方。你好奇的话，你就带5个人以上过去，你就带5个人，因为我目前到了很多危险地方没事，是因为我们团队至少都有5个，就是冒险团队其实只有5个，有时候5个人以上，我觉得可能是一个安全值吧。对，但当然我是建议都不要去了。对，那我就算我要去亚马逊，听起来很危险，我也是会调查过非常非常多的风险的因素，然后我去避开它，因为健康跟安全是第一。对，避开这些之后，我能 touch 到最近的，我才会去 touch， 我不会想要一定要怎么样或是怎么样，那个都是你因为一次旅行后面都不能旅行，我觉得超不值得。OK， 就这样，请说。放弃啊，其实可能就是我刚才讲那个留在雪梨那段时间吧。对，因为当你不知道要去哪里的时候，你就不要乱动就好。你去哪里也没有意义。就你不知道你要去哪里的时候，你就留着，就停着。像我们有时候旅行，常常会就是到一个地方，我发现这个地方磁场很合，这个城市给我的感觉很好，我就停下来好几天，我就不管。对，就算后面有行程，如果不是一定怎么样了，我就不管。那你停下来的时候，其实心里会有声音出来。对，所以你说放弃，我没有想过放弃，因为除非我去自杀，因为就是人一放弃的状态就是我不想活嘛。但因为我觉得旅行就跟人生一样，它只是换个地方过。对，所以旅行我没有放弃这个东西，只是说不知道要去哪里而已。那不知道我就停下来，然后就做一点随便的琐事都可以。所以你说有些不知道方向，你就让自己辞职放假1个月在家试试看，你就有声音了。但很少人会敢这样做。虽然1个月其实也没多久啊，你1个月不工作可能也还好吧，应该也不会饿死。那你不可能敢这样做啊。那如果旅行的话，从2天开始、几天开始，慢慢去找你自己的声音。其实到后来，就算你在这个社会里面，你也听得到自己的声音，那你后面的路都没有问题，你会往自己很开心的部分走过去。
你不会勉强自己。这样有回答到吗？好，谢谢。好，那因为我们时间的关系，我们最后一个问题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。好，请说。我还会跟以前背包客联络吗？会啊。对，其实但有联络的就是真的比较有革命情感的，像阿 Kiko 啊、Nelson 啊，还有以兰跟伊森，这都有联络。但萍水相逢那种，真的留了 email 有都留假的。对啊，日本人特别爱留 email， 然后留了也不知道干嘛，就他们很热情的一个民族，但是他们我就觉得像我就很懒惰的人，我就觉得那就这样。但是真的有感情、有革命情感在的，就感情会维持很久。OK， 谢谢大家，谢谢。